又是一个完美跳过。屁管别闹啦，别闹啦！可以可以，一定可以。只要有一次完美的瞬间，一定有那个完美的瞬间啊！干！好难啊！你看我的屁股，超级爱自己翘起来。哦，空翻！哎，谢谢 S 八九九二七五六六。我一直找不到，就是那个好的刹车时机，好的刹车时机就可以让我到对面。李老师死屁股回来啊！回来，睡啦！哎，冲！哎，等一下，我好像少两颗轮子。可以，我相信你，冲啊！干，少两颗轮子，外轮啊，外轮啊！少两颗轮子，加速度不足。灰心丧志，怎么会这么困难？我烧车喽！我旋风、冲锋、龙卷风，干！我觉得我刚刚那个飞好像还蛮屌。又是一个鱼跃龙门，我发现我鱼跃龙门还蛮会的。哇！我还用我的屁股打他哎、欸！如果可以用我的屁股打到那个冲田，然后让他碰到终点，该有多好！一定妹。你看，我每次的落点都不一样，就是着重于操作的那个瞬间，刹车的时间决定太多东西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哇，这个后空翻好美哦！
哇，爆火！像刚刚如果我不完完美落地就过了，好难啊 ！NGB 14520 SWN IL 7410，哎呦，它是不是有一个 XIAOWAN 122？ 122。这个快要灰心的 MONENT 给你两块，顺便设一发。MONENT 是 moment 吧？为啥不会念英文？好，刚刚我发现这个弧度不错。鱼跃龙门。哈哈哈！我妈一定可以过。啊，好累啊！这就是为什么我不降的原因了。降噪好像还简单一点。哈哈哈！抱歉，因为太好笑了，忍不住笑出来了。哦，不错吧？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感觉越来越好了。我都会忘记要减速，这个重点在减速啊，减速，减速，然后翻一圈，完美落地。啊，这个落地非常的差啊。莫门特，会念了，会念了。不行啊！减速也只能减一次。上不去啊！你要点到这个位置，啊！为什么我没有办法漂亮的吃到它呢？改建一下这里了。
有，这边好像比较好一点。可是好像在我出去之前就爆了、欸。哦，好很多嘛，好很多啊，只是要让它坚固一点就好了。我觉得好蛮多的耶。发现，哎、欸，虽然好蛮多的，不过歪歪的。嗯，我觉得把这个改一改应该可以。这样。哇，这样反而不太行，这个就错了。哇，飞太远啦！看我一跳，是不是？嗯，我一直抓不好他的角度。几奇希冀无面万坦。哈我真的是一时失智。可是我已经万惨了。我觉得这样很棒啊，明明好几次都蛮稳的。你看他蛮多状态下都蛮稳，可是就是过不去。好，稳字一出，我知道了，好不好？冲田，我把沙僧把他顶出去，要冲田要搞我，冲田啊！哦，我本来想要先把顶出去，然后得退路再飞一次，结果就被冲田搞。这辈子被冲田搞就饱了。
啊！回来啊！你又在干嘛呢？又是崭新的体位，哦！我真的要动不了啊！明明就每次都差这么一点点。哦，你刚刚就这样直接接在我身上，该有多好嘞！而且我轮胎又掉了。好，钓鱼。这么难嘞，就差这么一点点。每一次就是那一点点。我又是一个鱼跃龙门。快接到了，接到了，很完美，接到重点我就爆炸了。果不其然，就是个祸害。哇，就跟台湾向前行一样嘞。就是一定会有一个垃圾在那边挡，操你妈的！然后跟你讲说，妈的，不要民粹，毛一堆啊，就是你在挡而已啊，不然呢，都已经困难重重了，你还要挡？烧毁！这条路上已经这么艰辛了，你还要挡？哦，你看我们不反而倒推他一把嘞，人太好。我们自己都过不去了，我们还倒堆他一把，嗯，太好了，台湾最美的风景，干，台湾最美的风景，哦，接到了 ，Dream Catcher。冲啊！冲田！冲田碰到什么？妈的！哇！我操！哎，不对嘞，他根本就没有任何触发判定嘞。就是天生在一个累赘而已，我现在才注意到，哎，我还要把我们的路打烂了，他就只是天生累赘。烧起来啊！烧起来啊！哎，背景开始下雨了，连老天都开始哭泣了，连我都受不了了，连老天都为之哀泣。
要啊，不要斩心体位了，下去啊！完了，冲田他妈踢下去，而且我发现我轮胎又不见了。冲田下去下去，求你了，不要再挡了。哦，碎啦碎啦，谢谢冲田。两个轮胎又不见了，靠你啊！这次没有冲田了，应该可以过了吧？冲啊！啊！冲田，要死还带我两颗轮胎，操你妈的！好难哦。哇！你看，又是一个他妈弹跳助攻，我还直接 跳下去，把他当垫背，人太好了。啊！休息一下，我忙点别的事情，我快累死了。
好，根据呢我刚刚沉着冷静的思考之后，我决定把这边重新强化一下。好，稳。干，不稳不稳，把打烂了。我只要再触发到像刚刚一样的完美 combo 就可以了，这个跟玩机械大战是一样的原理。都会烧起来了。哦，又是一个完美的飞跃。啊，怎么都会烧起来了？没有烧了，没有烧了，冲铁要滚了，滚啊，冲铁，滚啊，滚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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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俺の勝ちだ！俺の勝ちだ！干！起来！起来！民主的铁路！是不是？就跟你说，已经快过了，需要点运气而已。现在呢，就是妈的那只王，打中他的几率只有2%，可是你只要打到的话就赢了。就是跟玩机，跟玩机战有90%像。烧起来嘞！这个应该不会烧起来啊！哦哦哦哦哦哦哦哇！这震动力突破天际啊！这太了不起啊！哇！哇！太会了吧！
跟你讲，现在怎么样？就是在这网命中率只有2%，而且你还要暴击，你只要暴击他就死了，他就赌那个2%跟暴击，操你妈的！不然就要整关重打，很麻烦。Megan， 来下来，哇，充血又是艾希。冲田助我一臂之力，啊，有了，冲田的吗？这次终于有点用处了。可是他现在挡在我面前，击败，干拼暴击了，冲啊！啊！谢谢大家。我再去忙一下事情，我再冷静思考一下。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他妈的打中然后又暴击呢？这2%暴击率怎么这么低啊？不玩熬打卡片难度都没这么高。干，这次还蛮美的，可惜。大哥，你是不是老了？怎么这一关卡这么久啊？干，我真的老了，我真的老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跟建筑没有太直接的关联了。现在必须要化身为飙酷车神。大家都知道我的赛车游戏技巧是全 Twitch 最烂的，我也是没有花都。不知道全 Twitch 最厉害的赛车游戏大师是谁？如果他来帮我跑，应该就过了。阿沙小嘞，在那杜伊比嘞，阿维伦娜嘞，哪呢嘞？发生什么代志 ？GBZX， 谢谢 Z。刚刚有一个 Small Rain 35，谢谢35，还有173620398，谢谢几位大哥。但不知道到底是谁他妈驾驶技术最好，请他来帮我破一下，一定很快就过了。桥我来造，车你来开，这不是我的专业领域啊。你看这个也很美。可以，把屁股翘过来，翘过来，哎，哇，这个冲田又做事了。冲啊！哼，冲田，我跨过你的尸体，碎啦，碎啦！终于有救啦！哇，我不止把冲田吗？直接当成大便一样挥出去，还成功的抵达民主的终点，建国喽！谢谢大家，终于独立建国了，大成功！啊，我不玩了。下次再玩。
哇，我没有记录刚刚的精彩重播，那个真的是要驾驶技术够好才有办法。哎，普利库手，谢谢普利库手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我重开一下实况，好不好？然后我要换游戏了，因为我跟人家有约要去打过期游戏，妈，就这三关卡罗五天，气死！好不好？先关掉，晚点再开。感谢各位今天收看，再见。他妈的，终于过了，我还不抖一下。